灯，嘿嘿，走吧，我们回宿舍吧。究竟宿舍会有什么呢？看下去，哎，所以他们都在啊、哦，你们都到这里啦，终于找到小商了，哎，墨玄也在呢，午饭放在这里，你们自己吃啊。嗯，你不觉得今天学校奇怪吗？一个人也没有，所以呢，不是正好吗？课铃没响，我们也不用上课。兔子这个死猪也睡得很香啊，才没有。什么情况？由学校传来的爆炸声，这声音不像是炸弹啊，像是化学混乱失败的爆炸。谁去了化学室？你怎么那么清楚啊？哦，对哦，他是化学狂。不可能！你昨天不是去了化学室，还把门锁了吗？那个时候可是晚上6点啊，学校规定10时过后不能再出入课室了吧？除了老师和我，谁能有钥匙？而且老师昨晚就坐飞机到国外陪他留学的儿子了。可能还有其他人在吧？去化学室看看。奇怪。门没锁，里面怎么那么干净？我们经过的地方也没有爆炸的迹象啊。不会吧？柜子里、桌子上的所有化学器材、药剂都没了。估计是被人拿去倒卖，或是拿去换了什么东西了。刚才是不是有什么声音？这声音从1楼教室传来的，怎样听见的？我也不知道，我是没听见啊。所以4人组到齐，空的，这边全空诶，他们也太夸张了吧？是怎样？真的全部拿去卖哦？这能卖多少钱啊？应该化学药品应该不会卖很多吧？哦哟，你不要吓我啦，白痴哦，已经坏了。到了1楼，然后有滩血迹，一般锁了，存物柜，二班，老师，这不会是化学老师吧？老师不是去国外了吗？怎么会？小桑，报警。傻大了，打不通。有人趁老师离开杀了他，拿到钥匙。你没发现一个诡异的地方吗？老师尸体的头，是老师搞错的。有人把老师杀了，还砍了他的头。我们先离开学校好不好？我不想待在这里。暂时不要进去，哎 穿哦，哎穿哦，离开学校吧，走吧走吧，走吧走吧，哥哥爸爸。哎，我记得那时候看到最后一间是有女鬼，对不对？不想进去，所以那间真的有女鬼，不然就是他已经有阴影了，他觉得那边就是有什么，太好笑了。那、啊、这里呢？这里会吗？不会。这应该不会有男鬼啦，好像厕所大部分都女鬼居多哎，男鬼反而就比较少来。比较知名的那个男鬼应该是那个，就是问你说你喜欢红色还是绿色还是青色那个吧，就比较广为人知的啦。你吓死我了！对不起，但是这也太残忍了，怎么会突然发生一连串奇怪的事？好想回家哦。谁不想？但你也看见了吧，校门被人用一大堆杂物塞住了，靠我们几个不能离开啊！我以为他说靠我们几个不能离开啊，如果这个顿点没顿好，就变成他的先骂，然后再说。所以我们现在只能待在这里，还要想办法保住自己的性命。难怪刚刚总觉得有人在背后跟着我，如果真的有人杀我们，你不觉得冲突吗？费那么大劲弄出刚才的声音，爆炸声，当我们去到，却什么也没有。他刚刚说你的不觉得，他应该是你不觉得，要多打一个的吧？我猜啦，我也不知道。甚至把所有化学品都偷走了，还到底想做什么？
这很明显，他想要引起我们注意。一个带蛇头人头雕像，一个带蛇人头雕像，是要很长时间才能雕刻出来的。刚才看老师的尸体，他绝对不是今天死亡的，这说明那个人计划了很久。这究竟是发生了什么事啊？要是一个不小心，很可能就会变跟老师一样。全场皮皮抓，把你们的头砍下来，让你们过上和我一样的待遇，拖进我的领域。那也是另外一个人，不知道之后会发生什么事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们要一起行动。莫邪也要在吗？别这样，又没其他人看见我们和他一起行动，我们没事的。我们走吧，站在这等凶手来也不是办法。去到处看看有什么，可能有离开的路，说不定。先去没锁的地方看看吧。你什么时候站在这？哼，我可是会震动的哦。是啊，哦，是啊，三班洗手间。所以这个是头，老师。所以，然后那个里面是石雕做的。那谁比较清楚？那个兔子，他对这方面比较清楚，因为毕竟是美术专场嘛。所以现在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探索这该死的校园。锁了，都锁了，都锁了，探屁哦，自习室锁了，都锁了，探屁是不是啊？这锁坏了，用其他方法开锁。四班到五班。什么时候放在这铁柜子？只有我们几个搬不开吧？试看看啊！等一下，我先使用那个奶妈技能，我帮你们全部补个血啊！来来来，哎，全体回复我，睡赞。哦，交换一下队伍。会换人。这个大小，这个大小，我试试吧。哦，所以如果队长的话，队长换队长是可以。让他有特殊能，就是让他可以那个做不同的事情这样子。例如说那个谁，小三他力气大，他遇到东西可以搬的时候，他就可以拿来搬。兔子他美术好，如果遇到美术相关的谜题或问题的时候，可以靠他。金鱼化学不错，然后墨玄是驱邪避凶用的，简单来说道士啊。出的借出记录锁了，这些都是图书馆老师保管的吧？他好像是个很随便的人。所以要是很可能就在图书馆。电脑有点奇怪，主机的盖没关好。哦，找到钥匙了，它放在主机里。哈哈，靠腰，太懒了吧，这个太随便了。打开了，记过记录，叉叉叉同学记过一次。原因：偷测验卷。啊，这个我记得，还是我们邻壁宿舍的吧。偷到了还兴高采烈跟我们炫耀啊，所以他知道有方法进教职员办公室。很明显他是有钥匙吧，白痴。先去找他的宿舍不就好了？为什么他们好像对墨玄似乎小商对墨玄似乎是有戒心的？然后一直要跟他对干这样的，是因为他是被观察学生吗？所以如果他们跟他讲话什么的，都会被影响到这样，还是有什么其他原因？古代酷刑来读一下：凌迟一刀一刀的割人身上的肉，直到差不多把肉割尽了，才剖腹断手，使犯人毙命。剥皮，剥的时候是由脊椎下刀，一刀把背部皮肤分成两半。慢慢用刀分开皮肤跟肌肉，像蝴蝶展翅一样的撕开来。削，把头割下来悬挂在木上，削首示众。削首示众，这个老师他的死法不就是这样吗？滚动的女孩，
Lonely Girl， 老是做着喷不着的梦，让骚动的脑袋变得一团乱，一团乱。这本书的标题翻成英文，好像在哪里见过呢？这是歌词吧？歌词。所以这些都是没必要调查，除非亮亮晶的。娱乐剂哦，材料铝粉、氧化铁。铝粉和氧化铁混合高温物体引燃，能产生2000度左右的高温。哦，是哦，我不会化学，我超烂。电池，使用口香糖直接连接电池两极，短路产生的热量足以引燃口香糖纸。这我听过，可是我没试过，就是了。紫字画要读吗？我没有颜色，但我喜欢紫色和橙色，中间夹着一张手写的纸。给所有看过这本书的同学。我是谁不重要，只是我由老师口中听到，美术室曾经有同学自杀。听说这本书是由他写的，看过这本书的人要小心美术室的他。这本书只有在学校才会出现的，据说在里面的都市传说就在学校。那么这一集影片就到这边告个段落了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可以在下方点选喜欢，然后订阅我的频道给予支持。我们下一部影片见。